大家好，我是超哥。深圳这边今天早上起来还感觉有点凉，把外套穿上了。上次那个视频发出来以后，我发现评论最多的就是你那个排气窗那个纱网该清洗了，也确实是。跑了1万多公里，2万公里吧。新疆啊、西藏啊，那么大灰尘的地方，都一直在用嘛，所以灰还挺大的。车买回来这么长时间，也才清洗了一次，一直想着清洗，一直想着清洗，一直给忘了。今天来清洗一下吧，正好，也许很多人不知道怎么拆吧，正好今天演示一下。其实还好，也不是特别脏。在那个新疆、西藏灰尘那么大的地方，一直在用。因为这个排气扇我一直基本上是打开的吧，只要人在车上，大部分时间是这个是要打开的，让它通气嘛。很简单，这个就是往旁边一拧就可以了。OK， 可以了。一个手都把它拆下来。好了，擦一下。其实还好啊，也不算特别脏。去了那么多地方，灰那么大的地方，说明这个车的密封性还算不错。OK， 洗一下。OK， 干干净净。可以了，非常干净了。装上去吧，擦干了。顺便把这个叶片也擦一下吧。哇，这个好脏，这个好难清洗。先顺便擦一遍，然后再擦一遍，擦一遍。这个叶片怎么这么多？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，10种速度的10叶片，有这么叶片。好了，装上去。好了，就这么简单。搞干净了以后，感觉心里都舒服了好多。OK， 趁这个机会把这个空调我也检查一下，空调的滤网。估计很多人不知道空调的滤网怎么清洗，今天刚好检查一下。空调的滤网还挺干净，空调没怎么用。这个也是要夏天的话，1个月就要清洗一次，要不然的话很脏。给大家看一下，它这上面有个卡扣，如果你要清洗的话，拿个钥匙这样就勾出来了。检查一下，这个还挺干净的。好了，这我的车上总的来说还是挺整洁的。一般外面的鞋我都不穿到里面来，这样更好打理一点。要不然把外面的那些沙呀、尘、灰呀带进来很麻烦。本来空间就这么小。特别是卫生间，如果你穿鞋进去的话，那个漆塑的很容易就刮花了。像我这个车还算可以啊，基本上没什么使用痕迹。那卫生间
没有什么刮花的，很干净，还是跟新车一样的。毕竟才4个多月嘛，不过跑了2万多公里了。总的来说还可以，挺干净。其实这个拖地也很简单，就这么大的几个平方，2个平方、3个平方，随便拿的。我天天这个布子放在这里的，如果洗澡出来地上有湿了，顺便一拖一擦，不干干净净吗？这个是专门拿来擦地的，就不用拖把，这么小的空间，弯腰都不用。我2块布，正常拖地的时候，左脚1块布，右脚1块布，就拖得干干净净。1分钟，好了，就这么简单。好，搞完了，回家去喽。